就在高速公路的附近。这个是旧的集水系堤防，你看那个是集水系的大桥，高速公路经过集水系的大桥。这个集水系的旧堤防在北边大概不到100公尺嘛，新的堤防又坚固又大又往西边过高速公路的有个涵洞，车子就可以从那边进出。地头港、烂头港。